放米了啊。然后今天我们首先是走田树家。今天这几天下雨下得很厉害。今天刚上一集视频我们就是没有把车开上去，现在要走路的话最起码走5个小时。然后今天我们把车停到他们这儿那个村委会啊，一直要往上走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徒步了。这一路上来好多地方危险的很啊，心惊胆战的开车。刚才我的车都陷到这儿的啊，还好今天的人多。我是给他们的啊？我是给他们的。朋友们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年专门买的这个食品级桶啊。他们说我们用那个机油桶，所以今年我们就专门买的这种桶。还有这个就是我们专门过滤的，今天是试一下啊。刚开始弄了这么一个，很多朋友对我那个过滤的这个有点质疑，所以说我们先那个嘛，先上去试一下嘛，试一下得行的话我们就再弄。我就是忘了拿无人机了，哎呀，现在田师回去帮我拿无人机。啥子？哦，对呀，皮条，当然皮条，曲塘，这老婆，我这道好像成精了，哪个？这是买糖的老板哈，我看要是哪里有那个，要买陈糖不老板？不买陈糖。人家给我们送的，昨天给我们送的12斤呢。12斤。今天子人家又给我们拿了1平米，那1平米都吃不完。最少500斤去买，少了500斤不得买。哦，那有自己是不是他们去了的？昨年我都收他们糖的嘛。我们发你抖音看到的。哎，对对对。开直播的，哎。每天给我做了好多的嘞。你好。对对。好，我们走了啊。哎，慢去啊。哎。哇，朋友们，你看，幸好我的车没开上来，开这儿直接是爬不出来。这个就是500日华，500日华的话，现在上面正开啊，已经差不多过了。看没有，这个白菌子，不晓得这个菌子能不能吃啊？好。这儿这个菌子应该能吃吧？这个，这里面全部是好多。青冈林里面菌子就是多。对面那几家是搭的桥吗？还是修的公路啊？修的公路下去的。对，也搭个桥哈。那些房子修得好，这种黄瓜，这种土黄瓜，吃当水果吃还是挺好的。这家人还在卡路克啊，克锅啊。这个墙砌得非常好。这个石板立得好。为啥要立个石板在这儿啊？哪儿？你看嘛，它这个门，它就只压个石板，你看到不？前面又是镂空的，这儿又是镂空的，这儿一个圆的，一个椭圆形的，肯定还是有啥子讲究吧？这个。那个花是绣球。
这个馍3层的馍我都没见过。这个应该是洗衣服的嘛？这个。哦，好多古董啊，破坏性好大，你看这些。哇塞，风景好不好，朋友们？但是一看这儿，我都不敢往边上去看，太无数了。这个得了嘛？这个垮了奔溜子，得掏空了的。哇！继续走吧，走了3公里多了。哇！没想到这儿还有个八叶瓜，好多八叶瓜果实，你看，这里面好多，看没有？这么多果实，好密密麻麻的这个。这儿一架，不敢在这儿蹲，我怕蚂蟥。今天为了防止蚂蟥，里3层的外3层啊，3层这儿都是3层。这是布瓦子放蚂蟥的，里面还有一个弹的袜，你们晓得我穿的弹的袜，外面一层裤子，外面看没有3层，哇塞，这个八叶瓜好舒服哦，哇，这才安逸啊，看到没有？哇塞，这个还不简单，这个有几亩啊？啊？几分的应该。好，你看。这个我是一个卖药材花的出去。哦，他这是卖药材的噻。你晓得也可以吃。哇塞，那里面才安逸哦。哇，你看那一架，好舒服。这个不得了，那边是八叶瓜，这边是猕猴桃，这家人爱种果实。据说是这个是他卖药哈。实际上他那个条件太差了，卖果实更划算。八叶瓜价格还是不菲，10板放。你看这上面打的10板。好，同学，你看我看了啥？山药。这山药，你看，这窝山药得了吗？这窝山药得挖好多斤啊，挖10几斤，最起码得10几20斤，挖一盆子。好粗啊！这窝山药，朋友们，我们已经到公路的尽头了，这儿开始走小路了。哎，歪得很哦，走他那儿去的歪得很哦。哎呀，天呐，满头大汗，朋友们，心率直接高上170了。哎呦哎呦，我就是想喝，你还拿的水呀？哎，这真的是，我就是忘了带水了。吃点东西，我们继续走啊。都拿起个山上了噻。没得雨了，雨已经停了。今天走5个小时。要是狗遇到蚂蟥咋办呢？它发现不到的嘛。那蚂蟥它咬蛋了，吃饱了，它就自己落了。自己落了。哦。好，那个。哇，这儿真凉快！呜，这个风吹真舒服。这个菌子很安逸，黄丝菌儿啊，这么多，这边上去全是，看到不？哇，哇塞，看那个地方，那个地方。好多，没我这个拍不出来哈，这边好多菌子，这边全是菌子。这两朵还可以，这两朵还可以。这儿，这个菌子好吃，炒起。走了一山，一山又一山，过了一沟一沟，还有一沟。哇，每过一个沟沟，这个好凉快。
它这个路简单的检修了一下啊，这蜂蜜都要用马往下拖。天然空调，好，这儿是蚂蟥最多的。上次在这儿遇到的蚂蟥最多，我这儿不敢歇了，也不敢拍了。上次拍了，说引人不适。你看那沙子，满地都是哦，你看哦，全部都是，你看，哇塞，你看，这上面肯定是猴子搬下来的吧？这是不是猴子？哇塞！这一树哦，看不到啊，你这拍不出来啊。这一树全部是五味子。哦，走到放牛的门这儿来了，快了，快弄了。今天下皮，天气预报都没得雨，下午。快弄了，过了这道门就快弄了。好。马要开始准备干活了，好，这个马才肥呀，还好壮啊！这是随着他们牵过来的水力发电，这个地方都是发电的。目前的样子就是没发电啊，那个水到那个槽槽里面就是发电。哦，你看这个马，好肥这个马。还够歪的很。那小黑狗简直我淹水歪的个是。那大狗还淹水，人家还人高，你上去我就看人高。啊，小狗那是歪，我们点点水没得。上来几回咬几回是吧？哦，上去咬几回。我今天上来它还咬的。还怪。今天3回回来。主人都还咬。嘿。黑狗，狗看看。哎，你咬啥子？咬。那狗歪哦。那有狗歪。这个假把意思的，朋友们，这是他们取蜜的桶啊。今年我们都把它换了，换成我们自己桶了。你再歪咬不到我啊！朋友们，我们经过5个小时的步行啊，接近5个小时，然后终于弄这个地方了。本期视频呢，到这里就暂时告一段落。今天晚上我们开始取蜜啊，下期视频我们就开始取蜂蜜，正式开始取蜂蜜了。但愿